若过来，这群人是用签名捐钱的方式来共拐钱、讨买爱钱。这是发生伫台北南港的转运站，一个女大学生拄着6个少年人，以要办慈善机构为理由，请伊来签名。女大学生想讲这是好代志，就甲签名咯。想袂到名签落了，叫伊就爱捐钱。对方看到伊的皮包内底有2000块，竟然甲逼叫伊就爱全部捐出来。迄是女大学生1个月生活费。警方即摆是加强巡逻，就惊阁有民众会来受害。下早南港转运站，不少民众拢赶要上班，想要到这个闹热的转运站，竟然嘛拄到诈骗事件。当时女大学生就在南港转运站这边遇到了6名年轻人上前包围她，以慈善捐款为理由，要求她把身上2000块都交出来，才让她离开。很凶恶的眼神就回过来朝我女儿看，我女儿看到她说被打，然后就乖乖的就把这个钱交出来。事发伫顶礼拜日的晡6点外，大校舍女大学生要转校的时阵，拄着一群人包围，6个少年人挖去叫伊签名，签完名了后，无互伊走，伊捐至少1000块才会当离开。一边说一边哭一边发抖，真的好可怕啊！来读书的小朋友的钱，他不要这样子恐吓他。但是这2000块是女大学生伊1个月生活费，家境并不富裕，还阁拄着这款恐吓处财。事发地是伫咧南港的转运站，那是有代替高铁捷运站，嘛有结合电影院甲百货商场。目前警方已经积极调查车站4周围的监视器，加强查缉，惊可再有民众受害。